武则天与王皇后，是讲萧贵妃狐媚我哋嘅唐高宗，令到皇后失宠，咁因此就怨恨难平啦。皇后咁点咧？后来佢谂到就去锦叶寺请我哋嘅武媚娘出嚟帮忙，希望咧就借助武媚娘昔日嘅美貌啊、聪明同帝主嘅昔日之情，能够将呢个萧贵妃铲除。好，为我哋唱王皇后嘅系王慧霞小姐，武则天嘅系邱巧儿小姐，有请两位。
情长，心碎竟君临天下尽太平，一吻朝阳路当正，为王叩首别公平，礼佛恭敬临圣经，令有缘机与别情。Thank you.
在天命，还小心为事呀。你细说剑行主寒冷，若是尘缘未了，往后请听。玉琴仙中恩威并，远难兼施是倍胜。老梦难知
Thank you.
放膽啊，未量平山有人在得天归于凡